EpiPen 萤幕画笔，如果您使用的是免安装的版本，下载解压缩之后，直接执行 EpiPen 这个应用程式就可以了。EpiPen 的使用相当简单。首先，你如果需要在萤幕上画图，这里提供两种笔，一种是实心笔，一种是荧光笔。笔刷的大小由这边来控制。那么，如果你画错了，也可以这里有提供橡皮擦，直接点下就可以删除。也可以使用下方的还原工具。那么，如果想暂时将这个笔记关闭的话，您可以选按上面的眼睛，这样就可以把这个工具先暂时收起来。那么再次打开的时候呢，你还是会继续看到它。如果您想清除画面上的笔记，可以直接按下垃圾桶图示，就可以将所有的笔记一次清除。另外呢，在更换笔刷的颜色时，您除了预设的这四个颜色外，也可以选下下方的图示，就可以看到更多的色彩。如果你想更快速的来切换这些工具， EpiPen 也提供快速键的功能，选按 Setting， 你就可以看到它的每一个快速键是哪一个。